今天我一直想聊一下这个话题，因为会觉得会对有些中国同学啊，或者是其他的一些已经工作的朋友会有些帮助。如果有计划想来荷兰这边工作的，先稍微简单过一下那个留学的问题。如果你想来荷兰留学，然后不是特别计较你的英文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你不是非常 care 你的英文能力，你觉得够用就可以了，然后也不是很 care。大学的就世界排名，然后，两个不是很 care，第三个就是，想尝试一下欧洲的生活方式，一种很安逸的生活方式，那么就是，可以来欧洲大学，就是留学一下，想体验一下，因为我还是，比较赞成，如果你很想把英文说的，就是，更加接近于那个 native speak，然后能够更多的去掉我们这种，中国的口音，把发音发得更标准一些，说得更地道一些，然后选择一个，英语国家，比方说美国啦。加拿大，然后选择这些国家留学啊或工作，绝对，会让你的英语有个飞速的提升，就是你都不需要就花钱上一些英语班啊，没有那个必要，因为你就生活在那个语言环境中，每天的沟通交流啊，自然而然你语言就会飞速提升。好了，对。就是，然后下面想聊一下，如果想计划来荷兰工作，其实我，还是，相对于留学，我还是比较推荐于，可以来荷兰或其他欧盟国家，其实都差不多，任何一个欧盟，我认为所有的欧盟国家都长得差不多，就是工作一个很好的经历，因为他们的一种。思维、工作方式啊什么的，和中国确实不太一样。然后有很多好的地方我们可以学习，并且收入也不错，这个也很好。然后，从来没有加班，工作很灵活，周末肯定是，然后经常时不时的有国家的一些假日，有一些宗教的节日，反正就是乱七八糟的假日好多，就时不时就会放假。然后甚至还有暑假，在一个公司上班，他们都说暑假到了，所以有很多同事，3个礼拜都是在度假。然后现在最近才陆陆续续的过来一些同事，但是办公室基本上就是空了一半的人。就是，工作很舒适。如果你，经历过在中国的那种公司工作，然后甚至加班啊，哎，我不知道现在是不是中国不加班了，我已经好多年没有回国了，反正在我在国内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中国的工作环境是，加班了，就是工作强度也很大，但也没有很多的假期吧，对，有周末，周末是有。好像也差不多。对，有周末，也有假期，国家有中国的年假什么的，春节什么的，好像也有假期。这样看和欧洲也差不多，也没有太大差别。话题岔开了，就是如果，有几个条件，就比方说，如果你没有 partner，就比方说。丈夫或老婆或者女朋友或男朋友，
有那个欧盟签证的，只有你自己一个人，你没有任何的亲戚啊、朋友啦、爱人啊什么的，只有你一个人啊，来自非欧盟国家，比方说中国，然后想来荷兰或其他欧盟国家工作的话，你一定要拿到就是，高收入的工作合同，然后才能申请他们的一个高技术移民的签证，那个签证是有收入要求的，就是要高于4000多欧以上，就是你可以在他那个网站，就是移民局的那个网站上查到，所以。最好的条件就是在国内的时候有，我个人感觉就是至少5年以上的，在某个领域的，professional 的那种工作经验，至少5年以上，然后呢，能用英文沟通，对，也不一定你需要多么好，我的英语也不太好，都，我已经说了7年了，也就这样，然后。能用英文沟通，不需要学习荷兰语，不需要提前在国内学荷兰语，除非你想移民荷兰。如果仅仅只是工作几年的话，只需要英文 OK 就可以，5年以上的工作经验，就这两个条件。完了之后，你就可以投简历找工作。如果有公司愿意要你，给你个合同。然后收入达到了那个签证的要求，那个公司，当然那个公司就是有那个支持签证的那个能力，移民局上面有个 list，上面会说，有哪些公司是可以支持 sponsor 这个签证的，很多公司都可以，你可以 check 一下，然后，那个。录入你的公司，他会帮你办理这些，就是关于你签证的一些手续，然后你就可以直接搬过来了，来到荷兰了。其实，程序就是步骤很少，你只需要就是对，一个是英文 OK 就行，完了之后有至少5年以上的，工作经验、专业能力要具备，对，你一定要有那个能力，然后你就可以申请任何一个欧盟国家，德国啦、法国啦，都可以去。去到那边之后，如果那个公司他有要求他的本地语，比方说荷兰公司要求你会一些简单的荷兰语沟通啊，或法国啊要求你说法语什么的，你可以根据他们的要求，你可以过到那边之后。在临时的补课也都可以的，因为毕竟生活在那个语言环境中嘛，其实学得很快的，只要你想学。好，今天就到这，然后如果真的有感兴趣的朋友，看到我的视频想了解更细的，可以给我留言，